这小伙子呀，唱歌是胡扯，嗯，演戏可能是，今天就拉倒了。那可不行，那我的火车票不白买了吗？接下来我用16位已经去世的明星改编一首歌，送给那些赚钱不要命的、有钱不舍得花的、财迷心窍的、寻死上吊的、跳楼喝药的、整夜玩手机不睡觉的。漂亮。前一柔魂张国荣，最美黄蓉翁美玲，僵尸先生林正英，皇家巨海阔天空，口是心非张雨生，半斤八两许冠英，亲密爱人梅艳芳，一生喝酒陈百强，经典大哥可受了，经典评书山天放，落丧血一口机枪，赵丽蓉得如此包装，李小龙朦胧过江，还珠格格的香妃永难忘，张天锁摇滚歌王，宇宙牌香烟在马季身上，那些逝去的明星永远记在心中，你是不能了解他们当初有多红，都怪岁月无情，时光太匆匆，转眼都已变成曾经。